振奋的声音，整齐的动作，新世纪文化艺术团一号在自由广场排练双十国庆日要表演的原名舞蹈。这次表演四首曲目，汇合中华少棒代表队以及刚获得台湾首座格莱美奖专辑包装设计奖的董事长乐团蒋劲新与第二代马兰吟唱队一起演出。因为呢，音乐是这个马兰的古调，有部落的感动，所以呢，我在编排的时候呢，动作是非常的这个温柔婉约、自然优雅来去呈现。这次新世纪文化艺术团共有52位团员一起演出，最特别的是年龄层分布很广，从第一代到第六代都有。团员们表示，第一次要在国庆日表演原住民舞蹈是很难得又可贵的经验，非常的荣幸，在可能有生之年有这个机会，就会觉得很高兴。我们这次主要表演的是阿美族的舞蹈，就是带出传统老人的味道，对，然后跟着就是一二代的就是长辈团员一起来表演。新世纪文化艺术团员们经过2个多月的密集训练，就是期盼在双十国庆日那天有好表现，让全国民众看见原住民的乐舞文化。四季加油加油加油！原新闻罗巴仙虎台北市采访报道。